绿西龟也放，发际小鲜肉说赞。这两名来自法国的小鲜肉昨天意外参与了澎湖绿西龟野放，直呼是很棒的活动。我们不知道我以前有这个在这里是他要回去了，对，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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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大海龟，可能方向感不好，迟迟无法下海。再休息一下。啊，遇到死了！不能不能！绿西龟加油！绿西龟加油！希望他一个可以再上来沉沦。我们不只要保育，我们还要护育。澎湖县政府昨天野放12只绿西龟，除了一只误捕的正常体型海龟，其他都是小绿西龟。经过一年多的人工饲养后，把存活率从1/1000提高到300倍后再进行野放。啊，大概6-700颗的卵。我们希望呢，啊，在45天以后，我们有啊新的小绿西龟呢。董新文，祝福绿西龟。报道。